台中绿线2025全年旅客人数来到1722万人次，不止刷新历史最佳纪录，就连日均运量、各个车站的月运量也藉由12月新年活动突破新高，不得不说表现相当亮眼哦。那在绿线营运状况越来越好的情况下，其他路线经过这一年也有不少值得关注的消息，一起来看看台中捷运2026年的目前进度吧。大家好，我是 Alan。要讲台中捷运的新建进度，一定还是得把焦点放在蓝线上。路线规划是从帝国糖厂附近出发，经过台中车站后，沿着台湾大道往海线方向走，最后停在台中港附近的临港路4段，长度24.78公里，采中运量系统，规划8座高架、12座地下车站。那这一年当中最重要的消息就是，这一条路线总算在2025年的6月正式举办动工典礼。不过动工不是整条路线都有机具进场施作，而是把路线拆解成几个细项。那率先启动的是位于龙井的5级维修厂，也就是去年4月决标的机电系统及机场与主变电站统包，由来自世界各国，包括新加坡、法国、南韩跟国内的中鼎共同承揽，也是目前蓝线进度最快的项目。尤其机场周围已经能看到架设好的白色施工围篱，近期应该是在进行水土保持、探勘跟整地。那其他包括厂区的行政大楼也在同步进行中，没意外今年照理说是能看到更明显的施工状况。尤其去年底还要举办公听会哦，目的是希望尽快完成机场用地取得，让工程能顺利继续往下推进。而且有几笔土地因为有争议，没办法用协议架构的方式取得，只能用征收的，所以在用地方面看起来还需要一点时间。不过大家最在意的还是各个车站跟列车行驶的这24.78公里，究竟什么时候能看到主线正式开工呢？那主线目前正在细部设计阶段，简单来说就是把整个工程变成可以施工的详细图纸还有文件，不过不可能全部路线一起进行哦，所以蓝线在细部设计是切成3大段，分别是 BD01 到 BD03， 当中又以高架段的 BD01 进度最快，这个用常理推也知道哦，毕竟地下段难度肯定比较高，所以当高架段的 BD01 在去年12月底完成细部设计期末审查的时候， BD02 跟 BD03 都还在努力赶工当中。那从之前提出的时间表来看，市政府是希望能在今年底送出地下段的期末报告，但能不能如期审查通过就要看当下情况。不过只要顺利通过，就能进入关键的招标阶段，只要厂商投标而且顺利决标，就能正式开工。毕竟如果没有厂商愿意接，蓝线就永远是一条存在于纸上的捷运。那总之蓝线2026年的重要焦点会先放在海线的高架段上。那这段进度最快的高架段最近有没有释出更详细的消息呢？当然是有哦，而且牵动层面非常广，像是大家最在意的施工封路会不会导致塞车，目前看起来受影响范围有预计打掉的中央分隔岛，并且会占用双向各一车道当作施工工区，宽度大约是12公尺。不过我自己是没有去过台中港附近啦，不确定封车道之后车流会从拥挤变成超级拥挤，还是从普通变成拥挤而已。那完工后应该能恢复到原本的车道配置。另外值得注意的是，因为之前有发生04、03花莲大地震嘛，加上 B04 跟 B05 中间还有一条大甲断层，所以有特别针对高架段优化防止落桥措施。那简单来说，目的是希望高架桥不要因为地震而掉落，又或是掉落后其他段也连带被牵扯，毕竟人命重要哦，被晃到稍微变形还可以接受，桥坏了可以再修，掉下来问题更大条。同时也会搭配散落各处的监测系统，掌握高架桥在地震时候的状态。那其他还有越靠近台中港就要越考量强风跟沿海问题，以及这次蓝线施工会增加预铸构件的数量，采用吊装工法施工，好处是能减少人力需求，还有降低施工时间。那另外影响更大的是蓝线施工对其他交通建设的影响，包括捷运跟台铁沙鹿站转乘，还有必须先拆掉再复旧的沙鹿之意啊。为什么盖捷运还要把路桥拆掉？很简单哦，因为如果不拆，蓝线高架桥就会撞到路桥，所以按照计划是打算在盖捷运的时候把桥拆掉，等盖完再复原。不过桥不见的这一段时间，行人要怎么走就要看后续的配套规划了。
那除了杀戮之力暂时消失，台铁杀戮站的改动又更大哦，包括因为要跟蓝线 B04 转乘，所以希望趁高架化的时候把台铁杀戮站往北挪。不过因为现在时程不好预估，尤其整个计划才走到可能性研究，离真正开工还很遥远，所以蓝线施工还不会动到台铁，只打算先把地下机车道填平，打通回转道，然后把杀戮路桥主桥拆掉，引道只是继续留着，同时也会新设临时平交道，等后续铁路高架化完工才会把引道跟平交道撤除。那示意图则是长这个样子，这个就是蓝线 B04 站，旁边则是其中一个捷运出入口。那最重要的依然还是时间安排哦。简单来说，就是除了机电标，目前蓝线主线都还没有进到招标阶段。而从整体路线来看，还是以高架段的 BD01 标为主，因为这段细部设计进度最快，想当然发包也是从这里开始。而根据市政府之前公布的内容，其中是以 B01 到 B03 同综合医院作为优先发包路段，编号没意外应该是 BC11 标，而且招标文件之前也已经正式公开，里面密密麻麻列出这3座车站的各种配置还有数据，暂定今年农历年前就会公告招标，顺利的话预计能在年中进场施工。那全线完工通车时间则是一样暂定2034年，虽然时间听起来有点长，但只要中间部分路段完工，验收也没有问题，就会分段通车。一样是以海线的高架段机会最大，毕竟这里推动进度最快，跟地下段相比也比较好盖。总建设经费则是维持先前提到的1615.14亿元。不过有一点稍微令人担心的是哦，刚刚提到的机电标原本2年前估算是351亿，但标出去的数字则是来到608亿，这个落差不是普通的大。市政府是解释说，因为市场成本大幅上升所致，尤其在还没有决标前，就已经很多厂商表示预算偏低。对，一样是常见的老问题。但看看其他县市的招标金额上涨幅度也是相当可怕，就不知道这1615亿元未来会不会再往上增加了。那当然还是真心期待蓝线能如期完工，尤其台中长期的都市发展就是被大肚山一分为二，蓝线是唯一一条能串联两边的轨道建设，再加上台湾大道车流相当可观，蓝线通车后照理说可以提升台中大众运输比例，也让路上开车骑车的比例降低，而且做捷运也能做自己的事情，不用时时刻刻紧盯千变万化的路况，闪避马路三宝。希望这条意义非凡的蓝线能顺利如期完成，相信也是许多台中人的盼望。那除了进度最快的蓝线，再来就是紧接在后的绿线延伸。不过这条路线在今年有非常大幅度的变动。怎么说呢？首先绿线延伸分成2部分，北边从现在的旧社站往东延伸到大坑，南边则是从高铁台中站延伸到彰化。那大坑这一段没有变动哦，一样是 2.48 公里跟2座高架车站，所以改动最大的集中在彰化这一段。那究竟改了什么？第一个是把原本 G19 车站挪了位置，从原本的荣泉路挪到中山路3段，不止更靠近台铁成功站，也避开原本荣泉路路宽不足的问题。单纯从地图来看，路宽确实不太够哦，感觉很难把高架车站塞进去。而在站点位置有大幅度改变的情况下，就得连带调整从台中跨到彰化的路线，预计是从原本的荣泉路往西南方向转成先往沙田路，绕个圆形经过统联跟混凝土预拌厂后，才从环河路5段跨越乌溪到彰化。而针对这个调整，在地方说明会有些居民担心会不会影响未来铁路高架化的可能，那目前市政府是表示并不影响。那再来第2个变动又更大咯，主要是在彰化这一边，也就是跟之前相比再新增一座车站，位置是在台化街口东侧，预计跟彰化轻轨衔接，所以可以看到包括彰化轻轨也一并调整路线走法，目前看起来是改走中山路往彰化车站方向前进。那既然站点有调整，路线规划一定也会有大幅改动，从之前原本在金马东路跟中山路口设站后，转往北边沿着台铁到金马站，现在则变成沿着中山路转进台化街，路线长度只是增加到 7.46 公里，把前后2个版本两相比，改动幅度是真的很大。不过在进度方面就比较令人担忧咯，主要是现在还看不到明确的时间点。为什么会这么说呢？也就是单纯从绿线延伸这个单一计划来看，目前进度是还在综合规划，也就是由交通部审查期末报告，而环评也正在进行当中。现在只知道市政府是预估纵规核定后的9年完工，再加上验证跟验收需要2年，所以整个期程会拉到11年左右。
而另一个要考量的问题点是，每年都有看进度更新的应该知道，绿线延伸在这几年都跟拟定扩大彰化都市计划扯上关系，而最大的原因就是要盖捷运就要考量整体运量足不足够，不然盖了没人搭也是白搭。尤其从地图就能看到，在彰化预计设置站点的周围，其实发展密度并不高。那假设未来都市计划没有核定，代表没办法引进人口，连带这条路线的未来运量肯定不乐观。尤其这项都市计划已经延役10几年，到目前为止都没办法正式核定。而虽然2024年行政院通过可能性研究的时候，有稍微帮这个困境解套，但综合规划依然得面对2项计划绑在一起的命运。同时因为路线在彰化这边有做出调整，导致都市计划在今年又得举办公展，说绿线延伸被都市计划卡住似乎也不为过。那当然中间有很多人希望能把绿线延伸的2个路段拆开进行，也就是先让没什么问题的大坑先动工，彰化这一段等都市计划完成再继续往下推。但这个解决方法不只跟之前核定的但书相互违背，也让机电标难以招标，毕竟2段规模都不大很难达到规模经济。只能说绿线延伸就算经过1年多的时间，整体进入依然处在扑朔迷离的状态。如果都市计划迟迟没有进度，就不知道综合规划要等多久才能核定了。那再来是台中捷运最长的一条路线机场捷运，路线全长 29.23 公里，预计新建15座高架、11座地下，共26座车站，从北到南连接台中国际机场、大雅、中央公园、市中心，甚至再往南接到雾峰，并且串接绿线、蓝线跟台铁。那机场捷运在这一年当中最明显的进度，就是可行性研究在去年7月正式进入行政院审查阶段，这也是可行性研究的最后一关哦。核定后就能进到下一阶段的综合规划，经费部分只是从先前的1396亿元增加到1602亿元，不知道在综合规划阶段经费会不会继续往上增加。那这边要另外提出一个值得讨论的点哦，毕竟这一条局限是机场捷运，希望在后面综合规划的时候能考虑跟桃园一样分成区间跟直达车2种，不然从机场要进市中心路途遥远，没有直达车肯定会影响搭乘意愿。不过机场捷运最近大家讨论的焦点不是在这一条长达29公里的本线上，而是从机场再往清水跟沙鹿延伸的橘线延伸海线，甚至在几天前的1月中终于召开大家等待已久的地方说明会，很多人都想看看橘线究竟会怎么规划，尤其2地乡亲常年都透过各种管道跟市政府传达希望橘线延伸的盼望，但不太妙的是结果不是很顺利哦，尤其说明会提到的规划方向让不少人看了一肚子火，究竟发生什么事情呢？从当天简报来看，橘线延伸的整体规划是从台中国际机场出来后，经过中清路接上台铁清水站，然后转民族路往台中港前进，最终停在中义路旁边的空地跟蓝线 B01 站衔接，总共规划7座车站。不过上面这条线只是主线哦，另外还有2条支线，分别是接到无锡观光渔港还有蓝线的 B05 站，全部预计设置10座车站跟1座机场，长度则是来到 16.5 公里。那为什么地方说明会大家会这么生气呢？不太是路线规划的关系哦，而是因为这条路线跟机场捷运的中运量不一样，是采用轻轨系统。依照市政府的说法，主要是从运量评估结果来看，也就是以2051年作为目标年，整个延伸线的全日运量会来到58363人次，运量密度则是每公里3507人次，其中又以台中国际机场最高，再来自蓝线 B01 站还有台铁清水站。而把3507这个数字对照交通部研究所的建议参考门槛，就差不多是轻轨等级，而中运量则是需要每公里6000人次，所以支线才是采用轻轨，而不是原本的中运量系统延伸。那确实是能理解当地人的愤怒啦，最主要就是期待落差太大，同时绿线延伸大坑跟彰化也是用原本中运量来延伸，没想到这里做完评估却只有轻轨。但老实说，单纯以这10座车站的运量评估来看，也就是不单单只有主线而已哦，还把3座支线车站全部纳进去，也才刚超过轻轨门槛的一点点，可见这边运量确实不是很乐观。不过另一派看法则是认为，虽然单纯从运量评估来看可能不是很够，但看看高雄小港林园线当时也面临相似问题，而在考量能省下必须额外新建的机场，缩短大家转乘时间，最终决定用一样的高运量延伸，成为两边目前看起来都还算有道理的不同论点。只能说这条橘线延伸海线也才刚开始讨论而已啦。每条路线刚公布规划的时候，都会经过不少正反意见的讨论，还是给点时间哦，看看未来会变成什么样子吧。
那接下来把两条捷运并在一起讲，那就是之前很常听到的屯区捷运，分别是蓝线延伸太平跟屯区捷运环状线的子线。之前市政府依照交通部审查意见，已经在2023年把两条路线拆成2本报告书。那其中的蓝线延伸太平比较简单，从原本蓝线 B20再往东延伸，主要希望补足台中车站东南边区域的东西向运输，并且这边目前没有半条轨道建设，而南北向呢就得依靠另外一条子线，主要从绿线延伸大坑的G01开始往南，最终接到台铁大庆站，总长16.3公里，预计新建16座高架车站。那这条路线不止影响北屯、太平、大里等等地方的交通方便性，正式通车也能跟绿线成为台中地区的环状路线。不过这两条路线目前没有太大幅度的进展了，依然停在可能性研究阶段。这一年的进度主要是依据交通部审查意见进行补充或修改，而最近一次是聚焦在国产化、捷运路线衔接跟营运模式上面。后续市政府也在今年1月中再次送出报告，看来这两条路线进度依然没有这么快。最后就是把规划时间提前超级多的崇德丰原线，而且这条路线也有一个超级大改动哦，那就是确定把原本属于丰科轴线的2个车站并到崇德丰原线里面，代表这条捷运会直接跟台铁丰原站串联。那从之前的规划来看，红线原本是计划从崇德路与三民路路口，也就是大约从橘线O14站开始，沿线经过崇德商圈、14期重划区、洲际棒球场、潭子地区，最终停在丰原大道跟中正路路口。当时预估是11.8公里，不过因为考量公共运输整合、旅次需求跟路网完整性，讲白话就是停在丰原大道真的很奇怪啦。尤其丰科轴线要出现还需要非常长一段时间，台铁丰原站又是丰原很重要的车站，说是核心也完全不为过哦。如果红线没有接到市中心，就代表大家要搭捷运就得全部往西边跑，接起来对于路线运量提升也有很大的帮助。而在台中整体路网已经规划好的情况下，市政府就决定把原本属于丰科轴线的其中一段挪到红线一起推动。而从改动之后的规划来看，路线长度从原本的11.8增加到15.42公里，预计新建11座车站跟1座5级机场，预估2051年半径500公尺覆盖的活动人口会达到约22万人，尖峰时段班距则是 2.5 分钟，每小时可以提供的最大服务运能是6720人次。那接到丰原车站当然是好消息啦，不过更重要的是究竟要怎么接过去，尤其丰原除了台13跟台3宽度够宽以外，其他道路都很难塞下高架轨道跟车站。而从去年12月底的说明会简报来看，进入丰原市区总共有3个方案。首先第一个是比较直观的，从丰原大道继续往北，在前寮路附近转往东边进入台13线，最后进到丰原北路再往南衔接丰原车站。那因为这边都是挑大路走哦，所以是以高架为主，工程经费也最低。那车站离商圈较远，同时也没办法服务到丰原东南边的居民，尤其因为旁边排水沟的地形限制，也让东边跟南边的人口比北边还要多。那再来是方案2，这个也是高架方式，不过路线走法就跟第一个有很大的不同，改成从圆环南路接圆环东路，再到圆环北路，最后要往南衔接丰原车站。那这条路线除了服务人口多一些以外就没有其他明显优点，尤其路线比方案1更长，连带让建设经费增加，转弯处靠近民宅可能连带产生对于噪音的抗议。另外从南边往上绕就代表要跨越2次台铁，风险明显增加。那再来第3个就是地下方案，也就是不啰嗦，直接走中正路衔接丰原车站，这3个方案里面最简单好懂的一条，而且站点就在市中心，非常方便。但缺点也最明显毕竟地下化就代表经费会是全部方案里面最高的一个。再来尴尬的是，因为中正路路宽真的不够，而在工区需要22公尺的状况下，在施工阶段会异常困难，而且不用多说施工封路对当地交通影响也超级大，尤其捷运施工时间是以年来计算，不是平常那种道路重铺，凌晨封路，早上尖峰时刻就会开放的那一种。而这3个方案目前似乎还没有做最终决定啦，不过看起来应该是以方案1为优先，确实是有它的道理。毕竟地下经费太高，中正路路宽不够也真的不好施工，就导致地下化方案趋近不可能。而高架方案怎么看都会选路径最短的，而且方案2还会跨越2次台铁，所以看来看去就只剩下方案1最适合。那目前整条崇德丰原线正在可能性研究阶段，预计今年底完成期末报告提报中央审议。那最后照惯例一样做个简单统整首先是正式开工的蓝线，由机电标率先在去年起跑，今年目标只是以高架段为主，其中又以 B01 到 B03 优先招标，希望能在今年让高架段主线正式开工。通车则分成3个部分，一样是高架段最有可能率先通车，全线通车则暂估2034年。
再来是综合规划的绿线延伸大坑与彰化，不过这条路线目前一样得看彰化的都市计划何时通过，所以没有确切时间表。最后就是可行性研究的众多路线，包括机场捷运最近公布的橘线延伸海线、紫线、蓝线延伸太平跟崇德丰原线，很多路线都有大幅度调整。总而言之，台中捷运目前还是以蓝线最有看头，也是10年内最有机会达到的路线，其他路线距离开工都很遥远。不过一定会有人发现还少了2条捷运，没错，就是科工轴线跟丰科轴线，但也不是故意要忽略他们啦，主要是这一年除了丰科轴线的一小段被崇德丰原线拿去用之外，就没有什么新消息，而且光是推其他路线的工作量就已经够大了，这2条捷运的优先程度没有这么高，可能要等前面这些路线告一段落，或是哪个地区的发展突然突飞猛进，才有提前规划的可能。那以上就是台中捷运的近期进度啦，你对这些路线有什么看法呢？有没有哪条路线的进度超乎你的想象？欢迎在下方留言跟大家讨论，同时也邀请你加入台湾解码中的会员，支持我持续关注台湾各县市的建设与发展。那我们下次影片再见咯，拜拜。